决心为共产主义奋斗终生。我们的名字叫中国共产党。无论是谁，要是敢亡我国家、灭我种族，我们就跟他们血战到底！血战到底！革命万岁！革命万岁！我们共产党是要为天下人打抱不平，是为了改变万万人的命运。敢说是硬啊！你我是共产党员呐，打着！我是强的，冲锋在先，吃苦在先。是我都没有把我怕苦，为党为人民，我可以牺牲一切。共生都是家。为共产主义事业奋斗到底。中国人我不行啊，外国人能搞的，难道中国人不能搞？如果把需要把水一次流放，将是受到毫无用，你何相信无缘无故？爱国对我们航天人就是要变得爱航天，把你自己的事情做好，为国家争权利。So agrees。我们的航天员在默默地坚持着自己的一份初心，也践行着在国旗下我做的誓言。我已出车，感觉良好。请祖国放心，我们坚决完成任务。穿上带有中国的球衣，就是代表祖国出征。每一次的比赛，我们的目标都是升国旗、奏国歌。就算我们这一代人穷十年、苦十年，也要下一辈人过上好日子。共产党不是看，是干。祖国哪个地方需要我们，我们去上哪个地方去。始终保持这个信念，宁可牺牲生命，不丢国土之处。新时代的中国早已是山河无恙，国富兵强，我们足以告慰先烈，这盛世如您所愿。